现场有一个，是这样子的。很多年前啊，我去埃及玩，感染了食肉菌。食肉菌是一种呢，会吃肉也会吃骨头的一种菌，所以呢，这个医生可能会砍掉我的头。但是呢，在这个过程很幸运的，因为长生学，所以呢，就慢慢的治好了，动了很多的手术，然后慢慢的治好。我有一年的时间，伤口是不能合起来的，可是呢，就因为长生学，天天就这样调，所以呢，它就好了。当然是不好看，以前是黑的哦，现在还是黑的。听说后面的人没看，我就给大家看一看。这边以前有个大洞，都合不起来的，所以就要这样调，慢慢的就好，然后肉慢慢长出来。以前这个腿很细，因为没有肉，可是现在长得跟另外一条腿一样，是也慢慢变白。这种外伤呢，其实是在长生学来讲是很好治的。第一个就是要让你那个免疫系统增强嘛，对不对？你才有办法去跟细菌打仗。这个看完了哦，好不好看？觉着好不了的，所以你只能吃医生给你的药，然后那个药都是有副作用的。三年后告诉我说会得心脏病死掉，所以我就要买一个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长生学，我现在已经有十年了，我全部停药，差不多长生学两年后就停药了，就不用再吃任何类风湿性关节炎的药。这个病在英国也好，在我的国家台湾也好，都叫做重大伤病，不用付那个什么，这个很多的费用都不用付。再来呢，我也不信，是鼻肝，大家知道肝炎对不对？鼻肝带炎，它后面变成了肝硬化。老师刚才也讲到肝硬化，肝硬化呢，睡不着，忧郁，你会觉得很忧郁。然后呢，免疫系统很差，但是肾脏不会不好。可是呢，现在的我们吃得好，睡得饱，每天笑呵呵。英国的医生不相信耶，我每年都要去做这个血液检查，对不起，每年都要去做血液的筛检，因为那个肝硬化的人基本上六个月就要去验一次血，很容易变成肝癌，或者就是肝硬化死。但是我虽然还是带炎，可是我的肝基本上全部停下来，而且停药，没有药，不需要吃。而且去年我去做了检查，那医生说：“哎呀，你的肝比我还好哎。”